局下半，陈清峰是这个半局首名上场的打者，那仰步蝶第一球就直接丢在他的腿上，哇，陈清峰还往前冲啊，这个是展现很像了大联盟选手往前走的这个架势啊。哇，这个当然严重了，因为丢到的是他们这个全队，也是全联盟最贵的球员啊，所以呢，熊队的球员呢也冲出了场上，这个时候呢，场上是有一点小小对峙的。